者洪瑞晴台南报道，迎接2018年台南市政府与台南市卫文创园区辅导的五条港型号团队合作设计新年电子贺卡，提供两款府城特色古迹风格贺卡，以 Q 版市长人像造型搭配台南特有复古花砖底图，衬托出温暖年味，祝福民众新年好气象。新年贺卡不只有动画，还设计于使用者互动的功能，除了可以挑选府城街景、赤坎楼、林百货或安平古堡二种版型，还可以上传照片，不管是电脑或手机里的照片档案，经过网站处理立即合成，产制出属于个人的贺卡，提供民众贺年多一种选择。五条港型号是由一群热爱府城文化的设计师与匠师合作设计出具地方特色的作品贺卡，及选用花印府城系列的设计，以简单的线条来描绘出府城古迹，呈现府城独有的城市印象与文化意涵。研考会主委赵清慧表示，五条港型号的作品多以府城意象作为创作题材，展现台南地方特色，与其合作除了具有扶植文创团队的意义，创意复古结合科技实作，更让新年贺卡设计活泼有趣又不失质感，再加上 Q 版的市长插画设计等，再展现台南是孕育艺术创作的好地方，希望让人以不同的角度欣赏这座城市。